台北市建设局主办的优良茶比赛是从上午9点半钟起举行，由5位评审员担任评审的工作。参加比赛的茶叶有68样包种茶叶和24样乌龙茶叶，每一样茶叶都以同等的重量用同样热的开水冲泡，然后由每一位评审员品尝，从色香味等各方面选出15种优良的茶叶。监察院副院长张维汉和建设局代局长汪义忠等今天上午曾经巡视了这一项比赛，所有参加比赛的茶叶都将在明天展示一天。